李荷兰风车村随人人都识去噶啦，但你又知唔知呢度附近有间骑呢酒店被 CNN 封为十二大最不可思议酒店之一呢 ？Welcome to Intel Hotels Amsterdam Zaandam. Our hotel was built in 2010 as part of the Infodam project. 唔好以为打风吹到几十间屋搭埋一齐。其实建筑师是特登的，他觉得酒店是临时的家，而这些屋就是当地人的家。绿色越深就代表那户人家越有钱。不过酒店其实只是重建项目之一，离阿姆斯特丹20分钟的 Sandam 主要是低下阶层聚居的市镇，所以当地政府用10年重新规划，将这里变成童话小镇，希望吸引多些人移居。不过部分当地人就觉得好胶又好假。回归正题，呢度与众不同的蓝色屋，原来是纪念莫奈住在呢度的时候曾经画过一幅蓝色的小屋。虽然外形很出位，但房间的设计就很简约。不过因为外墙关系，令到全酒店160间房的格局全部不同。部分的房有桑拿房，如果咁啱入住阁楼式的客房，都几得意啩。